好，我们一同翻看我们的课本。我们再来复习一下我们的字母。好，看到在你们的课本 page 20 20页，找到吗？page 20，所以我们还是五个字母，四个字母，五个字母，五个字母，五个字母，啊，把它背起来，五四五五五，啊，这样把它背起来，哈，所以我们一同来读一遍，哈，alpha, beta, gamma, delta, epsilon, zeta, eta。Theta, Yota, Kappa, Lambda, Mu, Nu, Xi, Omicron, Pi, Rho, Sigma, Tau, Epsilon, Pis, K. 啊，对不起，是 Epsilon, Phi, Chi, Pis。啊，PS 的发音 ，PS 啊，要 Omega 啊，最后一个是 Omega 啊。那上次提到这些子音的口型啊，那我们简单复习一下啊，那个Beta 的 Beta 等于英文的什么？但英文的 B 的发音啊，所以是双唇两个嘴唇合起来是喉这个震动的声音啊，啪啪啊，是一个爆破的唇音啊，记得吗哈？那相对于英文的 P 啊，就是也是嘴唇音啊，但是呢是静音。People，paper， 啊，所以啊，做一些的类比啊，那么就等于我们在这里我们的希腊文字母的派，看到吗？派啊，是 P 的音啊，所以这两个是上联的哈，是嘴唇啊，嘴唇音啊，一个是震动嘴唇音，一个是静嘴唇音哈。好，那另外一个比较呢？记得我们提到这个齿音吗 ？Dental， 好。那么，在我们的 Dental 里面呢，记得 Delta 吗 ？Delta。这个 D 啊，还记得这个是你的舌头啊，顶着啊这个牙齿，好，在这个上颚跟牙齿的大概中间啊，所以 delta 啊 delta 啊 D 的发音啊，那么还有 tau。是 T 啊 ，T 也是一个嘴也是一个 dental 的发音啊。那 T 呢比较顶着这个比较低一点点哈 啊，所以都是属于 dental 的发音啊。那还记得 theta 那，所以这三个呢都是属于 dental 的啊。T 呢是在这个地方，这个舌头。Theta, what do you think? 所以这三个 dental 呢，给它关联起来哈，就是这个delta, tau 跟 theta 这三个都属于 dental 啊，跟牙齿上牙齿有关系的哈。那么 kappa 等于英文的 k 啊，然后 gamma 等于英文的 g， 然后 chi 哈等于英文的 x 啊。那这三个都是重喉音啊，然后舌头呢是比较顶在后额的后面的，咳咳啊咳咳啊，
所以这三个都是属于喉音啊。然后 sigma， 还记得 sigma 吗？我们说 sigma 啊 ，sigma 就等于英文的 simple s 啊，是单纯的摩擦齿音啊，它的气流是从两个牙齿啊，上牙齿下去，跟轻轻的冲啊，是嘶音啊，是属于啊气流的齿音啊 ，simple sigma 啊就是啊属于 simple s， 那么这个指甲上。P 啊 ，pus pus 啊 ，pus 啊啊，所以也是跟 S 有关联的哈，所以哈、啊，那么这个啊，三横的是 KS 是加上喉音的 S， kiss kiss 啊，所以跟那个 pus 啊是嘴唇，记得吗？双嘴唇 P 啊 ，pus 啊 pus 啊，所以这三个 S 呢？要记起来啊 ，simple s pus 跟 kiss 啊，这三个一定把它关联起来啊。那么 fee 等于英文的 f 啊，那还记得 f 的发音吗？啊，牙齿咬着下唇，牙齿咬着下唇啊啊，但是呢是不是震动音啊啊 ，flower。Where have all the flower gone? Flower 啊啊，等这个是相对于英文的 V 啊，在我们希腊文没有啊 ，V 呢也是咬下唇，相同的口型，但是它是震动音。You are very good 啊啊 ，very impressed 啊，所以记住是这个牙齿，这个嘴唇。这个在外面嘴唇啊，是这个牙齿咬的这个嘴唇啊，啊 ，very very very 啊，所以把这些口型一定要弄清楚啊，以后要准时啊，我们在等你们两个啊，因为要准备考试哈、啊。好，都拿到这个一份单子嘛哈、啊，一个白纸嘛哈、啊，那我们就用几分钟啊发一份白纸给他们啊，够吗？白纸，我已经够不够？不够在下面再拿。这里有白纸，够不够？哦，怎么没拿到白纸呢？啊，有没有多出来白纸？啊，不带了，到下面拿几个白纸来。啊，没有的举手一下，一二三，好 ，OK。啊，现在我们。先不要写啊，写了就作弊了 啊就是不能先写啊。然后我们等着一下，一同来起跑啊，起跑先有一起啊。OK， 那我们啊，趁这个时间啊，不是要考倒你们了、啊，所以希望你们啊，真的能够把它背下来。所以我们再读一遍，翻到我们的课本啊，因为有些词来了，让他们再复习一下哈、啊，心情安稳一下哈、啊。OK， 我们翻到课本 page 20， 看到吗 ？page 20。怎么读啊？嘴唇什么 ？Page twenty 啊，看到 PAG page 啊。好，我们打开课本，我们再读一下这个54555啊。好，一同来 ，Alpha、Beta、Gamma、Delta、Epsilon。Zeta, Eta, Theta, Yota, Kappa, Lambda, Mu, Nu, Gis, Omicron, Pi, Rho, Sigma, Tau, Epsilon, Phi, Chi, Pis, 啊，最后一个 Omega。好，我们把课本关起来啊。然后就很快的把这24个字母啊默写下来啊，所有课本所有东西都关了哈、啊，所有课本都翻了啊，讲义笔记所有都关起来哈、啊。要不要取名字？
啊，要写名字，名字怎么别人改啊？啊，来注意那个笔顺，不要写错哈。白纸，白纸。啊，所有这些关起来啊，这些关起来。啊，讲义、课本都关起来哈。就从 alphabet 写下去吧。嗯。那假如考不出来，今天有。就要留在学校啊，不能够考过了才能够回家吃饭。啊，小写啊，不要大写，小写比较简单。本来是要你们一个个站起来背的啊，但是这样太花时间了，我们就考一下。你看人一考好了多快啊，啊，三分钟搞定了，会背的话。啊，你怕忘了就是记住五个、四个、五个、五个、五个，最后一个 Omega 就记得了。你不要只会记得神是创始成终，只写了 Alpha 跟 Omega 啊。好，我们看到今天发的讲义，看到能翻中文的先，让我们一同翻到马太福音第七章，看到那个最上面左上角写的马太福音七章十三节，看到吗？啊，好，找到我们一同来读这段经文，一同来，你们要进窄门，因为引到灭亡那门是宽的。路是窄的，进去的人也多，引到永生那门是窄的，路是小的，找着的人也少。不晓得当我们读到这两节经文，你会想到些什么？会不会想到一个福音单章，对不对？很多时候别人传福音，福音单章就写了这两节经文啊，甚至画了一个图啊，引到灭亡的路是宽的啊，很多人掉到这个地狱里面。然后另外一个图可能是一条窄路是到天堂去的，好，那究竟这段经文是否是针对慕道友啊？好像啊，走这个啊世界的路啊，就是灭亡啊，走这个窄路啊，才能够得着永生啊。那假如这样的话，你发现啊，难道信的主？不够，还要走一条窄路啊！正如很多人说，这个窄路是什么呢？哦，要走一条十字架的窄路，才能够到永生，才能够得救。那就变得信耶稣不够，还要加上什么？走窄路，你不走窄路，不能到永生那边去了啊！但是你发现这段经文上下文，耶稣是这段经文是针对谁说的？针对谁说的？门徒说的，是针对。所有信主的你跟我说的，那么这样就更麻烦了。假如是针对门徒说的话，就表示说信耶稣不够，还要走窄路才能够得永生，要加上行为才能够得永生。好，所以我们一定要回到原文里面看看这段经文究竟这个灭亡这个字是什么意思。那么你发现啊，发给你们这个讲义右边有这个表，这个表呢，其实呢是从一本中文的 Concordance 啊，我看看有没有放在这里哈。那么你们可以到图书馆看一下，或许我下礼拜把它放在楼下的书架。那这本中文的 Concordance 很好用，它就是前面呢有新约的经文，然后新约的经文呢上面呢就有一个号码啊，就是0684。每个经文的特别的希腊字呢，上面都有个号码，然后你就翻到后面，就找这个0684，啊，就找到我印出来的这个的啊 column， 啊，那你就发现这个字原文是什么，同时在新约圣经里面什么经文用过这个字，你发现这个字啊，其实在原文就是 apoleia， 看到吗？我们一同来读 apoleia 啊啊 apoleia。那这个字我们马太福音七章十三节翻作灭亡，其实这个字呢
它有另外一个定义啊，也可以翻着什么？看到马来福音二十六章第八节，跟马可福音看到吗？翻着什么？枉费了。假如你得了神的新生命，你不愿意走这种 门徒的窄路啊，不愿意把你的生命交在主的手中啊，被主来用啊，那个引到枉费，浪费了这个神的恩典恩赐啊，那个门是什么？是宽的。大部分的基督徒他们得了生命还是贪爱世界，也就是说他们是枉费了啊， waste 啊啊，这样的一个浪费神给你新生命恩赐的这样的一个道路是宽的，路是啊大的，进去的人也什么也多的。你看他今天的教会里面95%的基督徒都是枉费了神给他新生命的恩典。主人给他5000两银子，给他2000两银子，1000两银子，1000两银子埋在地里，荒废了，没有用啊。那么，就解答了第一节圣经是针对我们，啊，我们要得生命得的更丰盛，一定要走一条窄路，啊，不要荒废了神给你的恩赐。那第二节经文引到永生，哪门是窄的？有没有注意到这个永字有什么三点，对不对？所以上礼拜我们啊，谢谢严全道说以后尽量都不用电子版的圣经啊，用一本 hard copy， 因为 hard copy 才看到什么点点点，你的那个 tablet 里面看不到，对不对？看到我们的 hard copy 的圣经，这个永字旁边什么点点点表示什么？后加，对了，原文没有的。你看看这个永字，这个永生看到它有个号码，看到吗？2222四条二，对不对？所以就翻到后面去，就查到 2222， 这个希腊文是什么 ？Roa， 我们一同来读 Roa， 看到吗？啊，前面的 consonant 是 z， 然后加上 omega， 就是 ro， 然后第二个母音是 eta，a 是 Roa， 看到吗 ？Roa， 看到吗？啊啊，所以这个字。其实是生命啊，生命没有永生的意思啊。这个永字是什么 ？Eternal 是什么？加上去的。所以耶稣其实是说，引到那个丰盛生命，是指到这个生命的问题啊。引到那个活泼生命的道路是什么？是窄的，路是小的，找罪人也什么也少。是直到得生命得更丰盛，啊，不是说我们要走一条窄路才能够引到永生，看到吗？这里没有这个永字的，只是说引到那个丰盛生命啊，啊，那个门是窄的，啊，我们要进窄门走小路才能够得生命得更丰盛。那这个窄路是什么呢？到路加福音14章就看到了。是背十字架跟随主做门徒的道路，所以你就发现把我们和本圣经这两节圣经怎么透过原文，很简单的原文就怎么就解开了。否则你整天担心害怕，哎呀我没有走窄路，恐怕我得不了永生了。当你信耶稣的时候已经得了永生了， will not perish， 将来不会灭亡， but have 是什么？现在时态，现在就得了永生了。不是说哦，那信的耶稣不够，还要加上走窄路才能够得永生。不是，这是讲到得生命得的更丰盛的问题。你要得到丰盛的生命，要怎么走窄路？门徒的窄路啊！所以感谢主，今天我们啊坐在这边的啊每一位神学生，我们就是啊愿意背十字架啊走这条窄路。你们好，然后我们再看。另外一份讲义是英文的啊，是我补充给你们的。让我们一同翻到约翰福音21章，你看一看，我们才发了一堂课，我们就可以用原文解经了，没有那么困难嘛，原文对不对啊？但是你们真的要好好把这些字母先背了，然后我们今天
下课之前呢，会有很多的圣经经文是希腊文的，要你们回去背的啊。所以不是开玩笑的，我记得我读希腊文的时候，每天读到凌晨一两点钟的，啊，那用的课本比这个难十倍的啊。你们现在假如连那么简单的希腊文课本都搞不定的话，我们中国教会没有前途，我告诉你，啊，你们没有愿意下苦功啊。而且当时我是希腊文跟希伯来文一起读啊，哇，好累啊，嗯。将来你们很可能要读拉丁文，还要读德文的啊，所以你。假如语文不行，你神学不用读了哈，因为所有的资料啊都是文字记载啊，所以我们龙弟兄是最懂文字的啊，所以他读起来应该没问题啊。好，要翻到约翰福音二十一章，我们来看一看在提比利亚海边，耶稣最后一段啊跟彼得的对话啊，也是可以说跟我们的对话啊，我们看一看。这段对话究竟的真正的含义是什么啊？我们一同从十五节啊，一同读到十七节啊。巴不得我们读的时候啊，我们想到是耶稣对你说的，好不好？一同来，他们吃完了。我爱你，耶稣对他说。你喂养我的小羊，耶稣第二次又对他说：“约翰的儿子西门，你爱我吗？”彼得说：“主啊，是的，你知道我爱你。”耶稣说：“你牧养我的羊。”第三次对他说：“约翰的儿子耶稣，你爱我吗？”彼得因为耶稣第三次对他说：“你爱我吗？”就忧愁对耶稣说：“主啊，你是无所不知的，你知道我。”爱你，耶稣说：“你喂养我的羊。”为什么耶稣一次、两次、三次要问彼得：“你爱我吗？你爱我比这些更甚吗？”彼得回答了一次，好像不够。耶稣又问第二次，然后耶稣又更啰嗦，来问第三次，究竟什么原因？是耶稣对彼得没信心呢，还是彼得回答的不够完整呢？什么原因？什么问题？要三次问：“你爱我吗？”有人说：“哎呀，可能是因为彼得三次不认主吧，所以来也给他来个三次啊，让他反省一下啊。”但是从上下文，特别从原文，你发现其实不是这个原因。为什么说从原文看到不是这个原因呢？好好看看发给你们这份希腊文跟英文对照的这个资料啊，这个是我从希腊文圣经啊印给大家的，把它放大，搞了我蛮久的。你注意，在左边有一个箭头。第一个 question, first Q, 看到吗？然后就往右移，看到另外一个箭头往下，看到这个字吗？ Agapas, 我们一同来读 Agapas, 就是 Agape 是名词，这个是动词啊 ,love, 啊 do you love, 是用 Agape, 这个原文看到吗？啊，但是动词是 Agapas, 我打了个星星在那边啊，然后再往右移两一行，看到彼得怎么回答？他回答 "I love"， 看到这个 "philo" 这个字吗 ？"philo" 这个字吗？啊，有请同学帮忙查一下黑板。看到这个字吗 ？"philo"， 明明耶稣用 "agapao"， "agape"， 无条件、永远不变的爱叫 "agape"， 对不对？希腊文的爱字跟我们英文跟中文不一样的，不同层次的爱，他们用不同的希腊文的字，最高层次是阿加培的爱，永远的爱，不变的爱，无条件的爱。第二种是友谊的爱 ，philia 的爱。第三种是情欲的爱 ，eros。 有三种爱的啊，
那现在一般的年轻人，他们根本就是最基本的矮，情欲的矮，肉体的矮，对不对？谈不上友谊的矮，更谈不上不变的矮，对不对？那么你发现耶稣是用 agapao， 这个不变的矮来要求彼得，但是彼得回答，我只能用友谊的爱，啊，甚至是有条件的爱，来回应你。所以可能耶稣的心不满足，对不对？所以耶稣就再问一次，希望可能他回答好一点，对不对？我希望你用阿嘎炮、阿嘎培的爱爱我，你最好也能够回答阿嘎培的爱。可能你会这样想，对不对？但是关键是看看 2Q 的地方，耶稣用 agapao 继续问，对不对？没错了，对不对？彼得还是用什么 philo 回答，看到吗？右边第二行。但是关键奇怪的地方，看到 3Q 吗？耶稣第三次的时候居然不用 agapao 来问他，居然用彼得所回答的友谊的爱，你能够用友谊的爱来爱我吗？难道耶稣降低了标准吗？假如耶稣降低标准的话，那就问题大了，神的期盼、神的要求、神的定规，绝对不会改变，也不会降低标准，不能说哎。你这个门徒的道路你走不上，就走世界的道路吧，让你一马，没有的。那既然耶稣没有改变他的标准，改变他的要求，那为什么耶稣用 philes philo 这种爱来做第三次的问题？他第三个爱改了，用 philo 的爱来问彼得，究竟什么原因？有没有看出，特别从彼得的回答当中，能不能看出一些原因？为什么耶稣居然配合彼得这种爱来问他？那么好吧，你就用友谊的爱来爱我吧。你牧养我的羊，喂养我的羊。什么原因？答案在哪里啊？上下文有没有看出原因啊？在原文我们看出问题，但是答案要在上下文找，看到了吗？甚至要在整个的背景找。第一，我们要看这个背景是彼得三次不认主之后，而且不但三次不认主，而且还带着同伴其他的门徒，我们去打鱼吧。耶稣明明说叫他们去传道，明明叫他们要去等候，对不对？但是他们去传道，他们去打鱼。假如你是彼得，你的感觉对自己的评价怎么样？讲的一套做的一套，主啊，就是我为你死我都不会不认你的，对不对？讲话是很有把握的，很有自信的，很敢表达自己的，彼得在这些跌倒之后软弱之后，他有没有认识自己？他有了。你从他的回答就发现不一样了。假如没有跌倒之前的彼得，耶稣说你可以为我死吗？你可以永远的爱我吗？以前的彼得一定说没问题，耶稣，我就永远爱定你了，永不改变的，为你死都可以。那这个是以前的彼得，但是他跌倒之后他不敢这样说了。一个男孩问那个女孩，你爱我吗？那个女孩可能只会回答，我只喜欢你，这个喜欢就够了。这个喜欢可能就是代表她爱了，懂吗？傻瓜，懂不懂？对不对？其实彼得心里是很想讲，主啊，我愿意用生命永远的爱你，不变的爱你，但他现在不敢讲了，所以就说我用友谊的爱来爱你。因为你看，彼得
到最后跟耶稣抗辩呢，你看那十七节后面他怎么说，他说主啊，你是什么无所不知的，你知道我讲不出来啊，你懂吗？其实我的 Phileo 就是 Agape， 懂吗？我的喜欢就是爱，你懂了吧？所以耶稣知道，所以耶稣呢体恤我们的彼得弟兄，那么好吧，你能不能就用你的所谓友谊的爱来爱我？其实耶稣知道他这个友谊的爱就是不变的爱，耶稣不要再难为他了，好吧，啊，那你就用你的友谊的爱来爱我吧。其实这个友谊的爱就是什么？不变的爱。所以一方面看到耶稣真的是体恤彼得，啊，不会逼到彼得，真是下不了台，啊，甚至张求他，用他所回答的这个爱。来第三次问他，其实他这个友谊的爱就是什么？不变的爱。所以你就发现耶稣在后面就马上跟他讲，他要为主寻道。你看吧，没有这个不变的爱，耶稣会把这样的一个寻道的呼召跟他说吗？他说将来别人要把你什么书上带到你不愿意去的地方，讲到他就寻到了，不但是用这个友谊的爱、不变的爱来喂养、牧养主的羊群，甚至都为主寻到。加彼得没有这样的个对主不变的爱，他也配不上这个寻道者的这个护照，看到了吗？所以你发现原文很多人说是看彩色电视，翻译的圣经是什么？看黑白。甚至还有很多的杂音、杂波、干扰，有些地方翻错的，像我们和合本圣经翻错的很多地方，我们越来越研究，你就会发现越多问题啊。我们不能够让神宝贵的圣言停留在一百多年前老美、老英这些宣教士办我们饭的，你懂吗？我们自己中国人，我们中国啊。先说是全世界最大的教会啊，快一亿的信徒，居然我们中国没有一本我们本土自己人信徒出来翻译的圣经，这个是没有办法接受的，懂吗？所以求神用你们哈，你不要小看，将来神或许要用你们啊，我们就带头在中国把一个更合原文啊。更合这些考古资料的啊，一个重新翻译的圣经，把一些错误的地方把它修正过来，你们啊，所以好好在这门课和下苦功啊。文字不熟啊？我说我们的文字不熟。什么文字啊？汉字不行，要表达力不行。我们的汉字，我告诉你，比英文好多了。我告诉你，这么一讲，这个爱，这个三重的这个爱。没办法表达，对吗？就是嘛。对，而且你汉语，但是你不是汉语的问题啊，格位都没有。对，这个是比较差的地方哈、啊。但是呢，英文也没办法表达，啊 ，love 就是一个字，懂吗？也没办法哈、啊。英文就是我看前两次是 truly love， 后一次是 love， 前面多一个表达哈、啊，你真的爱我吗？哈、啊，但是也没办法，真的是表达希腊文的啊，这三种爱的层次啊。所以为什么也就是需要我们去研究原文啊，能够在讲解圣经的时候让弟兄姊妹了解啊很多的原文的含义啊，太重要了。好，那现在我们就翻到我们的课本啊，就下面就更重要了哈、啊、因为要大家开始回去背。好，翻开我们的课本，我们有没有新同学？没有的课本的，我这里有多了一份，好像。哎呀，王姐妹一定不知道我们在讲什么哈、啊，我们是在讲方言了、啊，啊，那你可以跟一下，等一下再还我，啊，都有课本吧哈、啊，没有课本就跟不上了哈、啊，有课本哈、啊，好，翻开我们的课本，我们
开始要读第一节重要的经文啊，我们翻到第一页第一课，解释在约翰一书第四章第八节一个伟大的宣告，就是什么？神就是爱啊！你看到在第一页第一个句子吗？看到吗？啊，那我们来读一下这个。那我们现在还没叫符号啊，我简单告诉你们哈，在母音或者一个希腊字的开始的时候，只要有母音的时候，它会有两种情况，会发个气号啊 ，breathing 在上面。假如是这样，从左到右呢，这个就有气号，就等于多了一个 h 的音在前面啊。所以本来 o 加了 h 的时候 ，ho 啊 ，ho 啊。然后，假如你看到在母音上面打了这些啊，这些叫重音符号啊，就是 accent 啊。所以你是读本来是 the。这个重音放在这个地方，啊啊，但是，这种呢往下打呢，就是不是真正的重音啊，是说它本来之前应该有一个重音，但因为配合其他句子，它就把这个重音呢就变成了就是往这样打，就等于说还是一个平音啊。但假如你发现这样的符号呢，就是真正的重音了啊。所以这里还是读 Theos， 这里就真正的重音了。看到 Agape 吗？重音在 Agape 啊 ，Estin 啊 ，Estin 啊，所以 Estin 后面那个 T 也是重音了 ，Estin 啊。我们来读一遍 Theos Agape Estin。回去看一下下面的说明跟解释哈，那基本上 ho 就是个定冠词啊，放在神的前面啊啊，那跟英文不一样，英文 God 不需要放定冠词，但希腊文呢就是特别的名词啊，像神啊或者专有名词呢，前面会放个定冠词，就是这个 ho 就是定冠词啊。Agape 刚才讲了就是爱 ，Estin 就是英文的 is， 所以翻出来了 God is love。来记住，希腊文呢跟英文。的句子排列不一样的，它每一个字都可以前后放的啊，不是像英文说哦 ，subject 啊，要动词啊，名词或者是形容词，不需要的。希腊文很 flexible， 按照他觉得那个意义的重要性，他就把这个排在前面，所以他把这个爱跟神是最重要的，就排在最前面 ，is 只是一个动词，就排在后面啊。所以我们再读一遍 Theos， 大声一点 Theos Agape Estin、啊、所以把这个句子背起来、啊、好，第二课第三页，那你看到又看到这样一个 goat、啊、那这个是从左到从到右、啊、往这样往右边翻的，这个叫有气号，等于 consonant h。那再这样翻呢，就是叫无气号，等于说不影响那个母音啊。那碰到 capital letter 啊，像本来 ego capital letter 它就放在它右边啊。假如不是 capital letter 呢，它就放在它上面头顶啊。所以我们来读一下 ego。Amy, Hall, 哎，发现 Hall 了，对不对 ？Point main, point main, Hall, Carlos, 啊，所以 ego 就是，记得英文不是有个 ego 吗？就是从这个希腊字变出来的。他的 ego 很强，他的自我很强，就是从这个字变来的啊。ego 啊啊，看吧 ，epsilon g o 看到吗？啊，所以。这个是 Amy 是英文的 M I M 啊 ，Hall 就是 the point man 是什么 Shepherd， Carlos 是什么 Good， 所以加起来就是 I am the 什么 Good Shepherd， 我是好牧人啊，所
所以解就是约翰福音第十章十一节，我们又背了第二节圣经了，不错吧？很简单哈，大声阅读 ，Ego in me ho poi me ho kalos， 啊 ，kalos， good， 啊，那注意要注意一下哪个是名词，哪个是形容词 ，kalos 是形容词啊，啊，好，第三课，多简单，希腊文真好玩，第三课。好，我们来读一下。哎 ，ego 又出现了啊！这里是出现小写，就比较容易认得它。ego， teeth in me， ten， skin， move。看到 ego 就是 I， teeth in me 就是 gave up 死，好，死了什么呢 ？ten 是。定冠词啊啊，受格，那最重要就是看到 ，sk 这个字看到吗 ？sk 这个字是从这个受啊啊变来的啊，这个魂啊，我放下我的魂，所以魂常常在圣经里面表达你整个人的生命啊，就是啊舍下生命 ，move 就是 my 啊，就是 my。所以 I gave up 啊啊 my life 啊，我舍去我的性命啊。看到最下面啊，最后一行，约翰福音第十章第几节啊？十七节啊，我舍去我的性命啊。好，我们再读一遍 ：ego teeth in me ten the king move 啊 ，move 就是 my 啊啊 ，the king 就是。性命啊，名词，啊，啊，好，第四课，好，是约翰福音十一章二十五节，我就是什么复活和生命啊，这我又出现了，对不对 ？Ego, Amy, Hey， 这也是个定冠词，但是是阴性的定冠词哈。Anastasis 啊啊，就是复活 ，resurrection。Kai 这个字常常用到的，就是 and， 就是 conjunction and a n d。Hey， 哇，这个老朋友出现了 ，the a， 我们刚刚查马太福音第七章啊，就查到这个字了，记得吗？啊，生命啊 ，the a 哈、啊，我是复活与生命啊，和生命。我就是复活和生命。说，哎，好，再来读一遍。Ego, Amy, Hey, Anastasis, Kai, Hey。注意吗？这个 eight 上面有个有七号，所以加了个 H， 所以不是读 A， 读什么？读 Hey 啊，这样哈。Kai 啊 ，Kai Hey Zo A。所以 eight 的音加上 omega 之后就变成 zo a 两个音啊，两个 syllable 啊 ，zo a， very good。好，第五课，第五课是什么经文啊？帖前第二章二十节啊，的确，你们就是我的荣耀，又是什么喜乐啊？啊，你们 humes， ga 就是的确 truly 啊 ，ga 就是 truly，ested 啊就是。啊，等于英文的啊啊 ，Hey Doxa， 看到 Doxa 这个字了吗？还记得每一次主日崇拜，我们要唱荣耀颂，英文是什么 ？Doxology， 就从这个字变来的荣耀颂 ，Doxa， 啊 ，Doxology 啊，荣耀 ，Doxa 是名词 ，Hey Mon， 这是我们 Our 啊，可以写一下英文 Our，Kai 就是 An，Hey 又是 The。Kara 就是 joy，Kara 啊 joy 啊，所以现在圣诞节来了啊，常常都是 joy 啊。OK 啊，我们来读一遍 ：Humes, Ga, Esther, Hey, Doxa, Himon, Kai, Hey, Kara 啊，说把每一个的单词搞清楚它的含义啊。啊，哪个是动词，哪一个是名词，哪一个形容词啊？而且要会读啊，所以下礼拜我会叫你们起来读
第五课啊，那你就把这个啊这个读出来哈啊，然后假如读错了，就回去要重抄十遍。好，第六课。就是约翰一书第四章十八节啊，啊，我们来读一下 ，Phobos，Phobos， 重音在前面啊 ，Phobos，Wook，Wook 就是 not 啊，那这个 Phobos 呢，你记得有个英文字叫做 phobia 吗？你们英文学过 phobia 这个字吗 ？Phobia，phobia 就是害怕，在心理学上面常常用这个字 phobia， 就是从这个希腊文变来的。所以很多读医科的人他们一定要学拉丁文跟希腊文，因为很多医学名词呢是从拉丁文跟希腊文变过去的啊，所以你懂得希腊文跟拉丁文呢，你背这些医学名词很容易啊。好，那所以在美国的这小孩他们在中学通常都会读第二语言，一的很多都是会拿拉丁文啊啊，特别这样你要研究中世纪很多的著作一定要懂拉丁文，很多的文学著作、政治著作啊、神学著作都是拉丁文啊啊。西班牙语是不是拉丁？啊？西班牙语是不是拉丁？有那个背景啊，所以学 Spanish 也会有点帮助啊，但是那个根还是在拉丁文，因为拉丁文更早啊，后来才发展出不同的语系啊，德文啊、拉丁文等等。好 ，Phobos Uk Estin， 哎，又出来了 Estin， yes 啊 ，and 就是 in。Ten agape 啊，爱里没有惧怕，看到吗？爱里没有惧怕，所以他把惧怕放在前面，意思是说很多人都很惧怕，所以把惧怕这个观念呢放在最前面啊啊啊！我们再读一句 ：Phobos uk estin and ten agape 啊，我们常常说 agape 爱加倍啊，就是 agape 就这个字啊，所以注意那个 uk 啊 ，uk 就是 not。Fear not, no fear, 我会翻译就是 in love, 在爱里没有惧怕。好，第八课我们学过了，我们再复习一下这个双母音。第八课我们剩下三分钟，读一下这两行，最上面 paragraph 9, I, ow, a, u, oi, v,漏了个 wu wu， 然后下面 v r a o， 啊，那个小 subscript 啊，在下面啊，就是不改变它的读音。好了，然后我们就可以跳到啊十三课，回去继续看一下。我刚才提到了这个有七号跟无七号啊，就是这两个打点啊，就是放在这个母音上面的啊啊母音上面。这三种啊，还有第三种啊，那就是放在母音啊，这个呢是等于子音 H 啊啊，所以啊基本上只是加一个 H 的发音啊。好，中音符号是四课啊，那中音符号基本上就是有三种，刚才提到了。真正会加重的中音的 accent 的是这种啊，往下的，这样往右的这种是没有改变它的中音啊。那第三个中音符号是一个圆圈啊，那就是高低的一个发音的啊。比如说，我们举个例子啊，doodles。记得吗？保罗常常用这个字啊，这个双母音上面有一个抑扬音，所以读起来呢是高低的 do do loss， 不是 do loss， 不是那样 plant 那么直的，是高低的 do loss 啊啊，就是这个抑扬音啊。那看一下十九页下面，你看到一条鱼吗？很多的 bumper sticker 画了一条鱼。为什么用鱼来代表基督徒呢？原来就是这个希腊文的典故。我们读一下哈，这个鱼的上面不是有行希腊字吗？耶稣，看到吗？耶稣的上面看到这个希腊字吗？耶稣 k
Christos， 看那个重 K 的发音的 Christos。Theou 出来了 ，Theou 就是 Theos 神的所有格啊啊 ，Theos 啊这个 Theos 就是儿子啊 Theos 啊 Theos 啊啊这个是大写 Theos Sotei 啊 Sotei 就是救主 Theos 就是儿子啊，然后这个 Theou 就是神。啊，所以整个句子就是耶稣基督救主神的儿子，哇，这个就是最荣耀的啊，这个宣告对耶稣的认识啊。那刚刚好每一个这个字的字头，耶稣这个 Yota 的字头 ，X 的字头 ，Quit 啊 Key 啊这些字头，跟 Theta Usnon 跟 Sigma 这个字刚刚好呢，就是这个 fish 这个字，整个希腊文这个 fish 这个字看到吗？啊，在上面第二行，啊，就是 ichthus 这个字就是 fish 啊，所以他们就用这条鱼的记号，啊，就代表耶稣基督救主神的儿子，懂吗？所以就产生这个鱼的记号啊，特别是在那个时代。基督徒被逼迫，怎么去有个暗号，知道你是基督徒，不能讲，画条鱼，啊，就知道了。当然这个暗号后来慢慢别人也知道了啊。OK， 那有没有注意到 Christos 这个字，它的字头是什么？等于英文的 X，Key 啊。所以你看到很多的，现在圣诞节来了，橱窗啊门口写个 Xmas。千万不要以为是用一个代数的 X 代表了 Christ， 其实不是，它是用的希腊文，其实就是 Quiz， 看到了吗？啊，所以不是 X， 这个不是 X， 这个是 Key， 是代表 Christos 这个字，就是基督，就是 Christmas， 啊，就是代表 Quiz 啊 Christ，OK，、okay? 啊，所以同一个符号，懂希腊文的人跟不懂的看了不同的意义，懂吗？不懂希腊文的说哦，你看基督徒用啊，或者非基督徒用个 X 代表了基督 ，no 啊，他不是 X， 是 Chris 啊 ，Christos 啊 ，OK， 好，我们最后哈、啊，努力一下，21课，21页16课，我们今天就到啊16课，回去啊好好把这几课啊复习一下，好，我们读这个最简单的 ，Hor Theos。Photos， 你记得这个英文有 photon 吗？或者 photo， 懂吗？或者光子 photon 就是从这个字变来的 photos 啊 ，photos。Est 这个老朋友的 is， 神是光，神不但是爱，神也是光，代表他的圣洁啊，他的公义啊。那下面有几个单字回去啊背一下。第一个单词 ，basileus 就是王。Basileus 啊，大声读一下 ，Basileus， Sophia， Sophia， 看到 Sophia 吗？很多人喜欢用这个英文名字 Sophia， 就是从这个字变来的，啊 ，Sophia， 啊，那么有一个字 philosophy， 啊，看到吗 ？Sophia。Philo 其实就是从我们刚才学的 Phileo 这个字变来，还记得吗 ？Phileo 就是爱嘛，爱什么？爱 Sophia 就是 philosophy， Philo 就是爱 ，Sophia 就是智慧。什么叫哲学呢？哲学就是爱智慧。一个智慧的人，他一定会爱智慧。就是有哲学，有生活的哲学啊，叫 philosophy， 就是从这两个字组合变出来的 philo 啊。那美国一个城叫 Philadelphia， 也是从啊 philo，Delphia 是 Adelphos 这个希腊字，就是弟兄啊，爱弟兄之城就是费城啊。我原来来美国第一个城市就是住在 Philadelphia， 因为神学院 Westminster 在那边啊，爱弟兄之城。
但是我住在那边很可怜，费城已经变成个黑人区了，没人太敢进到费城的downtown。我有一次去那边买车，结果走在路上，黑人就围着我要钱了，我说我没钱了 ，I only have two quarter， 好吧，给你两个 quarter， 就跑了，很乱的费城downtown啊。当然，旧金山的downtown也是在 Mission 那边也是蛮乱的，黑人也是蛮多的，所以过了五六点，千万天天不要去那边，不然你都回不来哈。